新冠肺炎疫情持续在全球蔓延着，我们需要采取有效的防疫措施来减缓扩散。让我们一起来了解防疫的三不五多与六绝招，来保护您我的健康与安全。五多是：多洗手，多喝温开水，多运动，多欢喜与多防范。三不是：不生气，不忧虑，不紧张。六绝招有：勤洗手、戴口罩、保持社交距离、维持正向思考、避免接触眼、鼻和口、做好呼吸运动，提升肺活量。确实做到防疫妙招，守护你我的健康与安全，共同合力，一起安心度过疫情。2022年，全球面临疫情、战争、通膨与人权等各项严峻考验，在关键时刻更需要良心觉醒，用爱化解干戈，人与人、人与大自然和平共处。为响应4月5日第三届联合国国际良心日，从4月1日世界公民日起举办一系列活动，邀请各行各业共同响应与合办，分享各领域面对生存危机及环境危机的良心解决方案与实际行动，开启良心善机不停歇，为世人与地球之平安永续挹注良心能量。让我们用爱点亮希望，引导世人团结合作，祈愿灾祸远离，世人平安。各位线上的好朋友大家好，你今天说良心话做良心事了吗？4月1号是世界公民日，也是2022年国际良心月的开始。近期国内外局势动荡，能够守住内在的平静还有良心是非常重要的。当良心与利益在互相拉扯的时候，这真的是人性大考验耶。今天很开心邀请到非常多不同领域的专业人士，要来和我们分享他们的良心话。这么掏心掏肺的内容啊，走过路过千万不能错过哦。说到这儿，有时候呢，我走在路上啊，经过某些店家，在外面看啊看，真的迟迟都不敢进去。例如像什么啊，例如像是珠宝店，因为那些钻石啊、宝石啊、珠宝啊，在我看来都一样美丽，哪个真哪个假，真的是傻傻分不清耶。进去消费又怕，超怕自己被当肥羊仔，所以啊，就干脆不进去。今天啊，特地邀请到了珠宝设计师玉文，来和我们分享他如何秉持良心，深得顾客的信任，保障客户的权益，也保障了自己的安全哦。大家好，我是珠宝设计师曾玉文，很高兴能够一起来响应国际良心日这个论坛。我们这个行业最需要的就是信任，不管交在我们手上的是非常高价的宝石，或者是具有纪念性那种家族传承的独一无二的这种首饰，对于我们来说，一旦交在我们的手上，我们就要负起所有的责任。但是呢，就很多人会在这个当中做出一些造假的行为，譬如说他会把天然的比如翡翠的手环去染色，有的人呢会把这个人造的宝石当作是天然的宝石来贩卖。那这些过程当中呢，就因为需要很专业的这个知识，所以有些人也许可以瞒天过海就过关了。但是对于我来说，这都不应该发生的行为啊。我进入这个行业已经30几年，当初大家一听到珠宝业呢，就是想说这是一个黑心事业，
我心里面就想说，我绝对不要做一个黑心的珠宝商，因为呢，后来我发觉被骗、受骗、上当的感觉是非常不好的。即使我已经进入这个行业有一些年、有一些经验了，但是呢，我自己也有过很不好的这个经验啊。曾经这个外国厂商呢，卖给我一整包的这个很漂亮的小红宝。但是呢，他当初给我看的时候呢，是全部都是真的啊，天然的小红宝。但是他交货的时候就混了这个人造的红宝在里面。万一我把这个红宝又卖出去了，那客人就觉得说我是在卖假的人造的红宝，会影响到我的信用。所以这样子被骗的感觉非常的不好。我就决定啊，在我又在进入珠宝界一段时间之后，我觉得我的兴趣是在做珠宝设计。那时候我就决定要去台湾读一个美国宝石学院分校的珠宝宝石研究学家啊，我想取得这样子的一个学位啊。他们就说你做珠宝设计，为什么还要去学宝石学？宝石学那么难，而且这个课程一上就是半年，那半年都是整天的课程，我几乎是要让我的事业停摆的状况下，我去读了这个GIA 的 GT。可是呢，我去上过课之后呢，我对于宝石学有更深的了解。这样子的专业的知识，其实对大家都是有益的。它不但可以让我的设计领域更加的宽广，我可以认识更多更多的宝石，我也可以让我的客人对我更加的信任。因为呢，我的专业能力提升了，也等于是在保障我的客人。所以我读完了这个GIA 的 GG 之后，其实对于我将来的后来的设计也是有很大很大的帮助的。虽然这段念书的过程很辛苦，可是我觉得要做一个有良心的珠宝商，一个设计师你如果心里面秉持了这样的理念，其实它到最后都会回馈给到你自己的身上啊。还有，比如说价钱啊，你可以随便喊价吗？不行的，因为我们会透过各种的管道知道现在国际的行情，那么就不会去产生那种不应该有的乱出价钱的这个现象。那我觉得呢，这么多年经验下来呢，我的一个总结就是说，你保障了别人的安全，其实就是保障了你自己的安全。尤其像珠宝这样的行业，它是一个需要高度的专业知识的一个行业。也许你可以昧着良心赚了很多的钱，但是无形中你也种下了不好的因啊。所以呢，为了让呢自己的这条路走得更长远，走得更安全、更心安，我觉得还是要回过头来，一定要守住你的良心啊！那我也期许我们从家庭开始，到学校，到社会，到整个职场，都要来推广这个良心教育。那为什么我觉得良心教育非常重要？是因为呢，我小学4年级的时候，我的导师是一个非常非常严格的老师啊。但是这些年，我还是非常的感谢他，因为他把我们身教言教教得很好。我记得，有个小故事，就是我们好像要参加一个比赛吧，然后在一个礼拜天的早上，他又把我们都叫到学校去，做个额外的练习。那练习完之后呢，我就回家了。回家呢，我就觉得没事啦。结果第二天上课的时候，他就说："哎，曾玉文，你站起来，你昨天做错了什么事情，你知道吗？"我真吓死！我想说，诶，我做错了什么事情？礼拜天我就这样回家啦，我也没有跑出去玩啦，到底是怎么样呢？老师就说你不知道吗？好，因为呢礼拜天学校没有人，那我担心你回家的路上危险，所以呢我就叫一个同学跟在你后面，一直陪你到学校校门口啊，他才回来这样子。可是那个同学呢就发觉呢你呢就在学校校门口呢草丛里面就丢了一个卫生纸这样子。哇，那一刹那之间，我真的是吓死了。我觉得说，可能当时我觉得礼拜天的校园没什么人，我就丢了一张小小卫生纸，应该没关系。可是呢，老师就跟我们说，你知道吗？最重要的4个字就是君子慎独。就你一个人在的时候呢，你不要以为别人看不到你、听不到你，就不知道你在做什么事情。你心里面有一些很坏、很坏的念头跑出来的时候，其实最重要的那一刻，就是要靠良心把你拉回来啊！如果你有良心的话，你就不会，即使一个人的时候，你也不会去想一些坏事情，或者是做一些不应该做的事情。所以我就觉得，这个良心教育，其实从我很小很小的时候，它就已经进入到我的生活、我的心里。
跟随着我们的年龄的增长，我们做很多的事情也会一样，会想到什么事情都想，我这样子做对吗？我对得起良心吗？我是不是应该要怎么样做才会做得更好？所以我觉得，也期许哈，不管是从家庭教育、学校教育，或者是你进入职场了，每一个人都要常常问一问你自己的良心，问一问你自己的良知，我今天这样子做对吗？我应该这样子做吗？好，如果大家都能够有良心的话，我想整个世界、整个我们的环境的运转会更好，人跟人之间的相处也会更愉快，更加的信任啊，一点一滴的让这个良心呢变成我们最好的守护，那么我们的社会才会越来越安全、越来越和谐。这也是我希望透过这个论坛跟大家分享的一些心得，谢谢大家。谢谢玉文的分享，说对的话，做对的事，守护良心，在关键时刻，他就会跳出来拉我们一把。一个人行善是一份力量，如果集结更多良心志士一起行善，那就是一股巨大的正向能量。力趣电子董事、正大50+1设计执行长蔡素芬，常年致力行善救助与回收，爱护环境。因为坚持行善的热忱，感动了周遭的人，引动更多的企业团体一起共同响应。来听听他的分享。其实，在做环保这一块，我其实陆续就是运用了很多个人的一个热忱吧，去影响我身边的人，不管是周遭的朋友，或是我们整栋厂办大楼40几家厂户部分，然后至于就是说做善事的部分，其实我大概7、8年前的时候，因为我是彰化永靖人，那我认识的华山基金会的站长，华山基金会他们为了推动，就是帮助永靖的独居老人的照顾，所以后来我就因为这样子跟几个国中同学一起发起了一个集资认助的一个动作，所以我们每三个月就大家集资一次来捐款认助永进华山基金会的独居老人，所以其实我们这个集资的活动已经7、8年了，那每年我们可以认助到26位独居老人这个部分。那后来我最近又去年曾帮政大，我是政大校友，所以帮政大成立了一个社企。那这个社企成立的一个目的，其实是为了协助学校做一个社会责任的一个计划。那它的最主要用意就是帮助一些友善耕种的小农，他可能自己没有管道可以去行销，那透过我们社企的会员的一个方式，协助这些小农来多增加一个销售的管道。那所以其实我们这一年多来也陆续帮了不同的小农，好吗？上架了蛮多产品，而且我们这个社企甚至除了挺小农的一个销售活动之外，我们也甚至进来，因为这样子帮的陈牧师是骨肉师关怀协会的陈牧师，他们在今年初年菜的募集，我们帮他们募集到200多份的一个年菜，那包括还有帮屏东的善导书院义卖他们的凤梨片。筹建他们盖那个书院的一个经费这样子，所以其实就是我想最主要要分享的，就是说以前我可能都是靠我自己的个人的行为去捐款，你知道吗？做善事。那这10年以来，我慢慢慢慢慢，因为可能很多朋友都觉得我是一个很热心又热情的人，所以他们都愿意跟着我一起来做，不管是做环保的一些事情，或是做一些我刚刚讲集资认助老人啊，带动就是说我周遭的朋友，好吗？一起来做善事情，我觉得这个是我觉得哈，我自己很高兴，那朋友他们也很信任我之下，他们相对也带动他们愿意
愿意一起来做这些善事情。然后最后一点，我是觉得真的这是一个善的循环，因为你自己做很多善事的时候，所以相对你我自己碰到后来有一些困难的事情的时候，就会出现完全陌生的人来当了我的贵人，或当了我好吗？帮我解决公司或个人的事情这样子。那所以以上是我自己的分享，好，谢谢。谢谢素芬的分享，这股善的循环就是让世界更美好的前进动力。民以食为天，近几年来连续发生的重大食安事件，唤起了人们对于食品安全的重视。彰化社头鸿门芭乐园的园长陈建龙就是一个100分的良心果农哦，他把要卖给顾客的芭乐当成是自己要吃的在种，诶，用友善环境的方式来施肥，保护大自然更是他的坚持哦。一起来听听他的良心话。我们的芭乐哦，我们跟人家耕作方式不一样，哦，我们注重的就是食品安全，哦，啊，因为我们哦要把它当作是我们要自己吃的。每一个啊，跟你讲，就是跟你们讲，当时呢，我们最多的时候啊，哦，种六分地，哦，啊，到现在我们已经种得到两甲半，马上就要种到三甲，因为我们的这个客户越来越多啊。为什么我们的客户越来越多？因为基本上哦，大家拢有钱啦吼，要食啥拢有啊。但是呢，咱有发现讲，即摆即几年来吼，就这样很注重那个食品安全，所以讲吼，我们就是以这个有机的这个耕作方式，友善的耕作方式，所以讲咱的芭乐吼，咱有产销履历啊，而且呢，咱的芭乐吼生出来吼，一个月咱有夹个盖农油哦，都没有那个农药的那个残留，哦，所以拢个底下的标准来对啊，所以对咱的消费者哈，都可以非常的安心来使用来吃，哦啊，这就是我们那个社头冠军芭乐，哦，它怎么种？啊，有空可以到我们的果园来看，你看我们地上全部是用脱岛婆啊，哦，那个花生婆啦，哈，脱岛婆的花生婆。哦，啊，屁麻婆，啊，芝麻婆，我拢用这种有机食材下去耕作，哦，这样可以让我们土壤不会酸化，哦，因为即摆大家吼拢用化肥用较侪啦，我感觉用化肥无是无老好，所以讲我们是以用有机的这些肥料为主，哦，谢谢大家。感谢建龙园长愿意秉持良心，以无毒的方式来栽种芭乐，让我们能够吃得安心。良心是每个人的标配，也是做人的最高境界。从自身做起，鼓舞他人，良心 Follow Me 的行动正在全球展开。各行各业的良心职人们一起用爱与行动实践，让我们的世界变得更美好。大家好，我是赖清鼎，目前服务于科技业。良心是人类道德的最高指导原则，我愿意本着良心，事事从良心出发，尽力谋求自己的本分，同时也能够带领属下，带领我的团队做好良心工作，能够努力让这个地球，让这个全世界都能够更加美好。我觉得良心就是保有一颗仁者之心，勇敢坚持做对的事。从小我们就有学过己欲立而立人，己欲达而达人，己所不欲勿施于人，我觉得也是实践良心最好的方式，不管是在工作或者是生活中都很重要，可以让我们不会迷失自己。我是一位生殖医学中心的咨询师，希望借由一颗积极正向温暖的心来帮助每一位到我们诊所来的病人，并在过程当中找到他们人生中的目标跟方向，也希望所有受到疫情影响的人们能够尽快找到属于自己身心平衡健康的方法，也希望所有受到战争影响的人们，生者能够安心，死者能够安息，每个人都可以回到平安、安全、衣食无缺的生活环境当中。我是一名上班族，
工作日常主要是为客户解决奖金方面的议题。人的一生当中，明是非、知真假、辨对错，难不难？其实不难，关键在于良心。我很喜欢一个故事，大善小善，其中有一句话是这么说：不以善小而不为，不以恶小而为之。在工作日常面对白白款的客户当中，每当与客户沟通的时候，除了用心倾听，我也把良心支持放在心中作为判断的基准。常常听人家说业务嘴苦烂嘴，身为业务人员的我，虽然常常为了要达成绩效会想尽办法让客户下订单给我，但是我还是会秉持着良心，透过专业与服务到位，让客户喜欢与我合作，让双方互蒙其利，不但业绩能持续与提升，也让彼此的合作关系更加坚定，因此让我更喜欢这个工作，当个有良心的好业务。我是工厂厂长，当公司景气不好时，工厂收编把厂房卖掉，发给员工退休金、遣散费，一毛都不少。依着良心做事，心安理得。如果人人都有良心做事，社会就会自然和谐。对我而言，良心就是做对得起自己、对得起他人的事，光明正大，不愧不做，将良善的种子散播出去，形成一股正向的力量。不管是个人、国家或是全世界，都应该秉持着良心去做事，一切才能圆满。现今世界 COVID-19 疫情肆虐，乌俄战争惨烈的持续中，加上气候暖化，各地天灾不断，我们能为这个世界做些什么呢？让我们拿出良心，善待生灵万物，怀着感恩的心，珍惜身边的每件人事物，尤其要环保减碳，爱护地球，让人类的生存环境不再恶化，留给后代子孙一个干净的地球。良心是创造幸福的核心，良心是天赋，存在于每一个人的心中。所以说，不论是政府或者是个人，都要发挥爱与良心，尽力身体力行去促进幸福、促进文化、促进世界和平。我在电视台工作，我学会用我的良心来看世界，我学会用我的良心来工作，我学会用我的良心让我世界过得更好。我是一名家庭主妇，爱护地球就如同爱护家人一般，塑胶袋100年都不会融化，对地球的负担非常的重，所以我出门一定带环保袋，也会顺便跟周围的人分享爱护地球从自己做起的观念。我响应国际良心日，我愿意多做善事弥补过失，我愿意真心修改让自己变成更好的人，我愿意跟别人和谐相处，团结合作，让世界变得更美好。良心 follow me， 点亮你我的良心。我是一个学生，所以我要做好学生的本分，认真上课，准时缴交作业，不迟到，还有要孝顺父母。那接下来我要邀请我的两个朋友一起参与这个活动，分别是玉如和佩晨，你们一起来吧。世界命运的转捩点，就是全球世界公民的良心觉醒。前内政部长李鸿源曾说，我们每个起心动念
都是从利他的角度来做。只要大家都这样做之后，我相信人类会不一样。所以千万不要小看自己，我们每个人生活中每一天的自省、改过与行善，都是改变世界的良善力量。一起来聆听和平祝祷歌，并祈愿疫情早日平息，世界战乱不再，世界公民齐心合力，发挥良心战斗力，创造一个和平、安全、尊重与互助的良心世界。各界良心领袖还有良心英雄们，我们下次见，拜拜。Lonely